小朋友，亲亲亲，我们一起学拼音，学拼音要认真，每个字母记在心，声母、韵母和声调三个部分都重要，爸爸妈妈和宝宝任何一个不能少，声母二十零三个，扬着笑脸对你乐，波波摸佛得特呢，得特呢乐哥可喝，鸡七西支持诗，滋滋滋和一乌日，滋滋滋平顶前齿，翘舌支持诗和日，韵母二十零四个，单韵母有啊欧呃，一乌鱼在笑呵呵，副韵母十八一起说 ，i a v 和 o o u， 约约而咱亲一口 ，an an 音温韵牵手 ，ang ang 音 ang 一起走，声调一声高又平，二声就像上山行，三声如同到山岭，四声下山不要停。有啊千万别放过，无啊就去找欧阿，一乌并列后面歌，单个韵母不用说，佛和喝仔细分，分清之后音不混，佛要上齿碰下唇，喝要发力在舌根，呢是气流鼻腔过，乐是气流口腔阔，佛佛佛佛呵呵呵，乐乐乐乐乐乐乐，还有一条要牢记，小鱼头上两点滴，遇到机器西和一，小鱼脱帽来敬礼，学会拼音乐哈哈，好好学习来长大，风吹雨打都不怕，我们都说中国话。